草木皆兵，风声鹤唳。这两个成语出自于《晋书》，淝水之战有关。前秦苻坚率100万大军，企图消灭东晋，双方于淝水对峙。苻坚于战前登城视察，见晋军阵列严整，心生忌惮，远眺八公山时，因风吹草木摇曳，晋将数影错认为伏兵，误以为是敌军。晋将谢玄以冀诱秦军后撤，趁其大乱时渡河突袭，士兵溃逃途中，风声鹤唳，认为追兵，呐喊，全军溃败。常见于商场竞争，过度解读市场预期，误认对方虚张声势，为时置威胁。当主管的对资讯认知谨慎，不能误判。